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爆皮葡萄。小铲子糖，看看绿色是什么？麻酱软糖发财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奥特曼巧克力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闪光火鸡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吃汉堡糖。小饺子，汉堡串串糖，小蘑菇棒棒糖，今天我们来吃骰子糖，还有这个奶酪棒。先吃双色奶酪棒，这里边有2种颜色，先吃这个白色的，再吃这个黄色。